兄姐妹平安。我们谢谢长虹姊妹，给我们读经，声音很洪亮，读得也很清晰，我们谢谢哈。那么今天呢是10月的最后一天，最后一个主日。刚才我们范强弟兄也讲了，是教会历史上的宗教改革日。改革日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一天呢，这个教会呢就是我们今天的新教基督教的教会从天主教分离出来，然后呢就开始了宗教改革。那么为什么会有宗教改革呢？我们今天就稍微来回忆一下哈。这件事情呢是发生在504年之前的1517年。那么这个代表人物呢叫马丁·路德，就是 Martin Luther。你们今天来的这个教会，我们这个教会叫 Lutheran。Lutheran 呢，中文呢就直接把它翻译成路德会。那么因为在美国有2个系统，所以我们就叫信义宗，是因信称义。马丁路德改教的资料呢非常多，故事非常丰富，你们上网去搜几千几万条都打不住哈。那么今天呢，我会先简单介绍这个历史事件，然后呢，我们会讲其中的一个重点，就是基督里的自由。那么为什么说马丁路德他是一个宗教改革的发起人呢？因为在当时他是第一个来挑战教皇的权威然后呢，他创立的这个信义宗，就是我们今天这个宗教，是今天世界上新教的5大主流宗教之一那么我们就要说到，在500多年前，就在今天的德意志联邦那个地方，当时还没有德国这个国家，它是很多小邦国。很多封建领主那么在行政方面呢，它是一个分散的一个区域性小的领主各自为政。可是在宗教方面呢，当时的宗教呢却是一个世界大一统的局面，就是罗马教皇统治着底下的教会，那么各个层级各个地区都有各自的区域性的主教。那么马丁路德改教之后呢，从行政上呢就没有这种全球性的大一统的行政管理。那么路德呢，还有就是他把当时拉丁文的圣经翻译成了德文的普通话这个刚才范弟兄已经讲了，我就先不说了那我们就看一下改教的起源。在1483年的11月10号。马丁路德呢，他出生在今天德国中部的一个小镇他活了63岁，1546年过世。他年轻的时候呢，就在教会受教育。1503年就是20岁的时候，他就得到了学士学位。1505年呢，得到了文学硕士和哲学博士的学位，22岁。所以呢，他是一个学霸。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又进入了奥古斯丁的一个修道院。1507年呢，被按立为神父。1508年呢，被威丁伯格这个大学呢聘请为讲师。那同时呢，他还在读书一边教书一边读书，在读希伯来文、希腊文和神学。当时神学也没什么英文，就是要读原文和拉丁文在1509年呢，他就取得了神学的这个学士学位那么我们如果看路德的他个人的经历呢他根本就是一个放弃了世俗的自己的前途，去侍奉神的这样的一个神父。而且他是非常敬虔、非常安分守己的。他为什么会成了一个很激烈的、看起来很激烈的改教者呢？那么这个冲突呢，是从1517年的10月31号，就是504年的之前的今天开始的。那一天呢，就是
万圣节，你们都知道万圣节晚上小孩子会去要糖啊、南瓜灯啊等等的。那一天呢是万圣节，所以呢就从乡下各地呢就有成千上万的人就到威丁堡到这个大城市里来过节。那么这个时候呢，马丁路德呢就在他们的大教堂的门口就贴了一张大字报，其中列出了95条理由反对教廷当时在卖的赎罪券。这个大字报引起了整个当时是这个城的轰动，然后德意志地区的轰动，然后是欧洲的轰动，而且呢也惊动了教廷。那么罗马教廷后来就开除了他的教籍，可是这个改教的火焰就从此点燃，就像我们今天这个红色，这就是改教的火焰那么罗马书第1章第17节的经文，义人必因信得生，就是马丁路德他信仰的基石。那我们可以看到马丁路德的身份他是一个离罗马很远，我们知道当时交通很不方便，一个偏远地区，德国当时是偏远地区，一个中下层的修士。如果按今天的中国来说呢，就好像是一个边缘地区，比如甘肃省某某县党校的一个老师。那么这样一个身份的人，他为什么敢对当时的中央、当时的教廷发起挑战呢？如果我们从人的层面来看，找不到一个很合理的解释，所以呢，我们只能从信仰的层面来探索马丁路德，我们说他是学霸，他放弃了他的前途就不做世间的事情，去服侍神。按说他的心里应该有很有喜乐平安，可是事实上呢，他却感觉不到这个喜乐平安。他像苦行僧一样，就半夜就起床，然后就祷告，就进食，等等等等。可是呢，他心里还是充满了恐惧。他自己说：“当我做修士的时候，每当试探来临，我采取了千百种方式来抑制自己，每天认罪，但是全无功效。我满心忧愁，万念皆灰。我对自己喊：你仍然嫉妒，仍然不忍耐，仍然充满了血气。可怜的人啊，你到了修道院，你全是徒然。”为此呢，他非常的憎恶自己。那么这种属灵的状况呢，得到了一位属灵长者的带领。那么他呢，也从圣经当中渐渐体会到主耶稣的赦免和宝血的救赎，又特别从罗马书1章17节的义人必因信得生这句话当中得到自由和释放。好，这是他个人的一个灵程的经历。那我们再说一下当时的教会和社会的大环境。如果你读一点教会历史，你就知道在主后313年之前，基督徒是受到逼迫的，被钉到那个叫火刑架上烧死。但是呢，后来罗马教廷的皇帝君士坦丁，他呢信了基督教，那么基督教呢就变成了罗马帝国的国教。罗马帝国你知道在地中海沿岸，它的范围是很大的。那么教会成了国教以后，就渐渐的有了世俗的权利。那么趋炎附势的人就都来信教，然后捞取好处。那么到了主后900年之后呢，教会的腐败问题就开始出现，而且越来越严重。但是当时呢，因为交通不方便，那边远地区的信徒呢，也还不太了解罗马的状况。那么我刚才讲到德意志地区呢，它的经济状况是很不错的，可是当地的百姓和神职人员呢，他们呢还是非常的艰苦朴素的，他们还是守着就是原来圣经的教导，穿着麻布的衣服，住着小木屋而且呢，他们奉献很多很多的财物去支持教廷。那么马丁路德呢，当时在德意志地区的修道院，因为他表现得非常出色，那么这个时候呢，
就被选成了一个代表，就像今天的边远地区的一个代表，让他去罗马，代表当地的7个教会去罗马去觐见教皇。那么他的心目中呢，罗马是一个信仰和圣洁的中心。可是到了罗马之后，他看到那种华丽的、奢华的建筑，还有神职人员那种奢侈的生活，就完全颠覆了他对教廷的崇敬和热爱。那么他在极度的失望当中呢，他从信心的这种软弱当中呢，那么义人必因信得生这句话就再次鼓励了他，坚定了他的信念。那么再说教皇这边呢，教皇呢因为开支太庞大，那么罗马地区呢周边地区呢都没钱了，已经都被搜刮的资源匮乏了。那么想维持他们的生活，而且继续修建那些华丽的教堂呢，就必须向其他地区的信众去募款。那么这个时候呢，他们为了有一个更合理的一个可以募到更多钱，就想了一个名目，叫卖赎罪券。那么德意志地区呢，我刚才讲了经济很好，所以也成了他们一个卖赎罪券的一个地区。那么当时呢，教廷我们知道它还有一部分的就是教会的执法的权利，比如当时信科学的人有的或者被当成巫婆的人被火烧死等等，所以百姓呢是绝对不敢反抗他的，那么这个时候呢，赎罪券呢也卖到了德意志地区。那么这个本来在进修在祷告的路德呢，就从别人的告解当中就听到了这个消息，就有的人就跟他说呢，就说你们知道以前天主教他都会有个小屋子，这个人跟神父告解他的罪，个人对个人这样子，就是，然后呢，他就听到别人告解的时候呢，当然路德就劝他们不要犯罪可是这个人呢，有的人就告诉他说没关系，说我已经买了赎罪券了，我先买好了，所以我现在等于我这个罪已经被赦免了，我就可以犯。所以路德听了以后呢，就非常的，就是心里头非常的没有平安，而且当时呢，这就成了一种状况，就是你可以先用钱买你的罪，而且先花了钱再去犯罪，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种状况。这样子呢，在1517年的这一天呢，就是我们刚才讲的10月31号这一天，路德就贴出了这95条反对赎罪券的论纲。那么严格的说呢，到这个时候为止呢，路德呢，他只是反对教廷的这一项活动，是就事论事他也没有采取激烈的行动，只是我们说大字报，其实他只是贴了一个东西在那边而已。他自己也说呢，在我浑然不知的情况下，是神带领我做的这件事儿，这并非我的本意但是他也没想到呢，他的这件事得到了广大民众、当地民众的支持，当然呢，就受到了体制内就是教廷的审问和逼迫。那么因为他拒绝认错就和教廷决裂了。1518年的10月，我们讲讲他怎么受审教廷就命令他去罗马受审。可是呢，他去了罗马以后，他在这个论战当中呢，他反而更坚定了自己的信念，说他自己为了传扬真理，要准备为主殉道。这说原来他更进了一步。那么他在神学教义上的一个突破呢，是在1518年的海德堡和1519年的莱比锡这2场大辩论中。所以你们如果去德国访问的话，这2个地方你们要去这2个教堂去访问，这是马丁路德他真正改教的最前线然后路德也宣告，他认为教皇曲解圣经。那么当时审判者就气得不得了，就高喊说教皇的权柄高于一切。路德就说圣经除外他也说在信心的条款上，
我如果让步，就是否认耶稣基督。我不能，我绝不退让，靠神恩典，我不屈服。那么这次之后呢，他回到他自己的威丁堡的教会希望他的教会呢，就是能够在这件事情上站出来能够评断这件事情。结果当时当时德国这个地区的学术界和教会，包括很多贵族，他们都站在了路德一边。那么这个期间呢，他也继续写作完成了3篇宗教改革的纲领性文件，这是1520年这些文件有很多东西，主要是提出教皇没有权利干预世俗政权，也不是圣经的最终解释人，信徒可以直接与神沟通，不需要神父来做中介，就是去告解，这些都没必要。那么到了10月份，1520年的10月份，他再次拒绝了教皇的命令就被教廷开除了他也挺横的，他就在12月10号就把教皇的这个命令就当众给烧毁了。这个时候，这一把火就开始真正的烧开了，就开始蔓延了。那么当时呢，我们知道罗马帝国有皇帝，这个皇帝呢，他为了讨好教皇，得到一些好处，那么他呢，在行政上，在1521年的沃木斯会议上，把路德就算为异端和罪犯，这个就是一个整个国家性的一个惩罚了。可是没有想到，沃木斯全城的百姓听说路德要来，就全城出动，上至王公大臣、宗教领袖，下到普通百姓，倾城出动来看这位反抗者的风采。那罗马皇帝呢，让他21天之内必须离境，沿途不许说话，不许写作。就在路德这种返乡的途中呢，就有些人就假借是绑架，就把他给抢走了，然后把他藏到一个叫瓦特堡的一个城堡里面那么他在里面呢待了10个月，做了很多的事情。这10个月就是人家找不到他的时候，他做了很多事。那么除了这个神学的著述呢他也把新约圣经翻译成了浅显易懂的白话德文以前呢，这个圣经呢都是拉丁文的，而且当时没有印刷术，那个圣经都很庞大，用一条链子锁在教堂的一个重要的地方那么只有神职人员才可以去看，因为普通人也看不懂拉丁文那么他把新约圣经重新翻译之后呢，在这个同时神也做了另外一件了不得的事情，就是印刷术在德国开始就是发明了。那么他翻译的圣经呢，在10年之内发行了41版，这个圣经就第一次真正的到了我们普通百姓的手中，所以非常的珍贵。所以我们可以说呢，马丁路德的宗教改革呢它呢有天时地利人和3方面的因素。那么天时呢，是当时15世纪末的这个德意志的经济有了很大的发展，它原来是很边缘、很落后的地区那么它原来那种封建性的大一统的，我们叫束缚生产力的这种生产方式呢，被打破了，然后资本主义的萌芽开始出现了。那它有了冶炼，有采矿，各种就工业开始发展。那工业一发展，商业就繁荣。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原来就是像农奴一样的这种百姓呢，他们就更喜欢宽松的这种宗教和政治体制。那么从地利来讲呢，德国呢是在欧洲的一个商业的，就是欧洲各国的，它在一个中心。当时从意大利、从印度这边运过来的商品呢，要通过它穿过德国才能运到北欧这些国家。那么为了方便贸易呢，当时呢也出了很多的银行家，因为带钱交易不方便嘛
那么这些商贸和银行呢，主要都分布在德国的，就是靠它比较边界和其他的这个邻国交界的地方，当时德意志和其他语种的民族交界的地区。那么这些地区呢，他们就很快的得到了马丁路德改教的消息，那么对周边的影响也就很大。那么人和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在宗教上北方国家的人民呢，已经厌倦了这种长期遥控的这种神权统治和经济搜刮，所以路德的对抗呢，代表了人民抗议的呼喊。所以我们今天的新教叫 Protestant， 就是直接翻译就是抗议宗，就是抗议当时天主教啊。那么马丁路德呢，我们知道他虽然反对当时的教廷，可是他同时也反对暴力。那么他就在古堡这个隐藏的这段时间呢，那么改教运动呢，就和当时的政治运动有了一些结合。就有一些农民呢，他们就开始打着马丁路德的旗号，我们讲资本主义就是这种的萌芽出现，他们就发起了一些暴力的抗争起义。那么10个月之后呢，路德回到了威丁堡他反复声明，这也是我们今天一定要知道的，顺服政府是基督徒的本分他告诉信徒要顺服神，也要顺服地上的权柄，不要激进，不要使用武力。那他还专门写了2篇文章，一篇叫《和平训诫》，一篇叫做《反对农民杀人越货》，这都是非常明显的这个标题党的这种文章就表明了他对群众运动的看法。那么因为他的这种号召力呢，这种暴力的对抗很快的就过去了那么马丁路德呢，也就在威丁堡一直住到他离世。那我想顺便说一句，等一下我们要唱的一首诗歌《坚固保障》也是路德在这个期间他写下的，就是当时他面对教堂的逼迫的时候，他讲到上主是我千古保障，就是不是教皇在保守他，而是我们天上的上主保障我们。我相信这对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极大的安慰和鼓励。那么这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改教的一个就是流程吧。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来说一下基督徒的自由这一篇，就是马丁路德他的3篇当中的其中一篇这一篇呢，马丁路德讲到真理和自由的关系，就是我们今天约翰福音的经文里头。他在这一篇里头呢，你知道他是学霸，他有2个命题，看起来是相反的。第一个呢，说基督徒是全然自由的众生之主，基督徒是众生之主。第2个命题呢，基督徒也是全然顺服的众人之仆，之主和之仆。我们怎么样来理解呢？首先我们看到基督教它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突破，和其他宗教甚至天主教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强调神和人1对1的这种关系。我们看到创世纪里面，神造人是从造一个人亚当开始，突出人和神的关系。而其他宗教也有神造人的，常常是捏很多泥人儿或者怎么样，就是造很多很多小人儿。但是基督教是很明确的讲，从造亚当开始所以这个人的身份在神的眼中是独一无二的那么我们还看到神创造了人呢，还给了人一个任务，最重要的任务就是管理地上的万物因此呢，这个救恩，我们今天来信主，我们信主耶稣，这个救恩也是直接临到每个人，不是说临到这个教堂，然后教堂把你救了，也不是说你和哪个牧师关系好，你就得救了。这个救恩是神和人的一个直接的救恩神拯救的是个人，
不是一个族群或者一个群体。所以到了末日的时候呢，我们也要以个人的身份面对神的审判。你不能说哪个大牧师给我受洗，我在哪个大教堂聚会，我将来就不受审判，没有这回事儿，都是单独面对神的审判。可是当时的教皇呢，他就想充当一个神和人之间的一个我不知道这叫什么就是中介啊，一个中介啊，人要通过教皇才可以见到神，所以马丁路德认为这个根本就是违反圣经的。那么关于人的身份呢，他刚才我们讲的这两条，他就认为神创造的人呢，有主人的身份，也有仆人的身份，是众生之主，管理地上万物啊。但是呢，这个管理者他不是主人，而是仆人，所以也是众人之仆。所以呢，人得救是靠恩典，不是靠你积德行善啊，也不是靠一个体系的庇护啊。那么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呢，就是它让我们看到人是有自由意志的，就是我们是可以有选择的权利的啊。一个没有自由的人，比如说一个奴隶，他如果选择什么事情是没有意义的，因为他没有办法选择。但是你一个自由人，你的选择是有意义的，因为你有权利做出这个选择。当然，你也要为这个选择负责任。奴隶可以不负责任哈。所以呢，没有自由意志的人，如果说他信神，那他就像木偶一样在信。所以强调个人自由这个价值观念啊，为什么后来在美国在西方得到发扬光大呢？就是这些人他们都坚信是神在掌管他们每个人的生命啊，所以大家在神的面前，在社会上地位不平等，在神的面前是平等的啊，这也是一个人权观念的一个基本的出发点。那么说到自由，我们就必须要稍微解释一下，有一种自由叫积极的自由，还有一种叫消极的啊。那么在基督徒的自由这一篇当中呢，路德呢，他从这个人的能够择善离恶，就是人有自由意志，可以选择善离开恶这一点上，说因着信，基督徒是全然自由的众生之主不受任何人的管辖，也是全然顺服的众人之仆，要受任何人的管辖。什么意思呢？哥林多前书9章那里，保罗说过，我是自由的，无人辖管这就是路德刚才讲的上半句，是全然自由的众生之主，不受任何人辖管。那他下半句说是全然顺服的众人之仆，受任何人管辖，也就是保罗在哥林多前书说的，然而我甘心做了众人的仆人。众人的仆人就是要受管辖的。所以呢，我们讲的真自由是脱离了罪的辖制但是同时呢，你的这个自由又是一个要做众人仆人的这样的一种，就是被管制，不要说被管制，就是有界限的一种自由那么今天的福音经文特别讲到，天父的儿子若叫你们自由，你们就真自由了。所以我们灵里的自由真的是从天上来的。而消极的自由它怎么讲呢？消极的自由就把自由等同于为所欲为路德说，这种放纵的自由是不辨是非的，是被罪给束缚的。这不是真的自由，是被罪牵引的所谓的自由所以呢，这种自由是完全自私的，也是会带来痛苦、带来伤害的，不管对自己对别人比如吸毒，有很多的性伴侣，还有甚至在网络游戏当中不吃不喝等等，这个表面的自由实际上都是一种被罪所辖制
所以保罗也说，你们蒙召是要得自由，我们信耶稣是要得自由，只是不可将你们的自由当作放纵情欲的机会，放纵就是被罪所俘虏，就是假自由了。那么我们从圣经当中可以看到哥林多人当时的状况。哥林多教会呢，当时是一个外邦人为主的教会，那他们呢，很多人信了主。当时他们信主有一个不是很好的动机，就是他们发现基督教比犹太教要自由，因为这里面就是说可以不守律法了，他们就认为这可以更放纵了。所以呢，保罗就讲到他们的各种恶习，他们这种恶习里头包括了淫乱的、拜偶像的、奸淫的、做娈童的、亲男色的、偷盗的、贪婪的、醉酒的、辱骂的、勒索的，就是因为他们在信仰上对自由的误解，他们就产生了这些不好的行为做着羞辱基督和教会的事。那么我们就可以说，不管古今中外，到今天也是一样，那些极端强调个人自由的人，都是社群的灾难，也不是圣经所教导的。所以呢，这样就可以说呢，一个得到自由的人，他同时也是自律的。这个自律就是他能够分别善恶也能够尊重别人，遵守社会规则。比如说，我相信我们华人都喜欢吃猪肉可是如果我到了穆斯林的群体里面去传福音，或者到犹太人的群体里面去，我就要放弃我吃猪肉的这个自由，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归纳下来，众生之仆和众人之仆这两个仆人，一个主人一个仆人，是告诉我们，因着信我们是完全自由的，但是因着爱，我们的自由是受到限制的。就是保罗说的，你们从罪里得到释放，这就是我们的自由。就做了义的奴仆，就是你的这个自由是在义的框架之下，是义的奴仆所以我们就同时具有了双重的身份，不但脱离了罪的捆绑，而且能够主动行善。那么保罗还说过，赐生命圣灵的律，我们可能有时候觉得做不到那么赐生命圣灵的律，在耶稣基督里释放了我，使我脱离罪和死的律了。那么脱离了罪和死，我们就不管年纪多大，都有蓬勃新鲜的生命外体虽然败坏，虽然毁坏，内心却一天心似一天。那么总结一下我们今天关于马丁路德改教我只是讲很简单的部分，它那个很长一些重点。首先呢，我们是信义会或者说路德宗信义宗，耶稣基督是我们信仰的核心，救恩是神的恩典，我们是因信称义，不是因行为称义。那么马丁路德还有就是讲到信徒都是祭司，不只是主教教皇，救恩是神直接赐给人的恩典，是一对一的，不必透过其他人领袖。教会的领袖同样是神的仆人，虽然是自由的，但是也是受管辖的，是其他信徒的弟兄和同工。那么宗教改革的信仰基础是唯独信心，唯独恩典，唯独基督。另外呢，就是我们都要读圣经，我们知道圣经来到我们手中是多么的不容易，我们要直接从圣经当中领受神的话语那么我们基督徒的自由，首先是在基督里认识真理，脱离了罪的捆绑，然后我们就能够自由的去行善去遏制自己的这种恶的这种原来的本性，而且呢，愿意为了服侍主、服侍众人而放弃个人的自由。好，我们来祷告。主啊，我们感谢你，
圣经说，神的儿子叫你们自由，你们就真自由了。马丁路德的信仰经历告诉我们，信仰不是要束缚人的生命，而是要让人得到真自由和最后的释放。到主再来最后审判的时候，我们的灵魂和肉体都会彻底得到最后的更新。主，你的恩典是何等的大，你让我们得到灵里的真自由，你帮助我们能够因信称义，能够坚守真理，也做一个谦卑顺服主旨意的人，愿意甘心的服侍主，服侍教会，服侍弟兄姊妹和一切需要帮助的人。谢谢主，奉主耶稣的圣名祷告，阿们。